真的可以不用花自己的钱出国，你信吗？我来分享为什么。有些人出去玩了一趟，不是放松，是满满的罪恶感，因为你很清楚，你用时间、体力换来的钱一下子就没了。我要说一句很现实的话，如果你还在用体力工作，那你这辈子注定会很累。如果你听懂了，你就会发现一件事，出国其实是可以免费的。我算一笔账给你听，如果你每个月存1万5，投入一个大概年化15%利率的工具，只要5年，你的总资产会成长到131万。代表什么？代表1年光利息就有8万2，等于你每一次出国都是免费。如果是投入10年呢？你的总资产会成长到395万，代表什么？1年光利息就有21万5，本金才累积总存180万，累积过程光利息就多了215万。所以聪明人是想办法让钱去帮你赚钱，聪明的人一点都不会去花自己的本金。最终你有没有发现一件事？你一样在出国，但你却1年比1年有钱，这就是财商。工作换来的旅游是罪恶的，资产配置来的旅游是成就感。大家一定要明白，在这个时代，只会存钱不会有钱，你的努力最后还是会被时间夺走。只要你换一个思维，让钱或系统替你工作，它就可以带你去看全世界。如果你也想学让钱带你出国的逻辑，留言旅游，我来分享怎么免费出国。我是小猪，祝你天天开心。